完 BLACKPINK 的世界巡回，新年第一站来到泰国，让回到家乡的成员 Lisa 觉得特别亲切，不断用母语和 BLINK 们聊天，还现场教成员们说泰文。不过他今在彩英讲完韩文之后，开玩笑的问：“请问有请翻译吗？”看来要他翻译成泰文需要另外的价钱，公司记得付他双倍薪资啊。혹시통역있어요 Do we have translators here? 채원บอกว่ารู้สึกดีใจมากๆที่ได้而成员 Jenny 更是顽皮的，将说出来的英文每句都加了泰语助词卡，豪气的行为让全场都笑翻。Please enjoy till the end.这个人很皮耶。